再厉害的咳嗽啊，不要去乱买药，记好一个小药片止咳又化痰。特别是家里有老人或者是流感后还一直咳不停的朋友，收藏好了，一整年的感冒咳嗽都能用上。中医认为啊，止咳先化痰，化痰先下气。记好这个能同时调理咳嗽、咳痰、咳喘的小药片姜胆。不管是甲流感冒引起的嗓子发痒咳嗽，一躺下就忍不住咳嗽或者痰咳不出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引起的胸闷气短、咳得喘不上气等情况，都可以用它祛风化痰、止咳平喘。都记住了吗？